好，时间来到上午的10点11分哦。这节的推播话题呢，要带您持续关心现在凤凰台风它的最新状况。那么根据中央气象署台风警报单的最新图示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轻台凤凰哦，在稍早8点时候的位置哦，它已经是在我们台湾本岛最南端这个鹅銮鼻西南西方大概160公里之处哦。它正以每小时16转32公里的这个速度呢，往我们靠近，向东北东转东北的方向行进。那路线也是比起昨天稍微又再下修了一点。那待会它的暴风圈中心呢，就会来到我们台湾的上空了。目前平均的暴风半径是150公里，7级风。那比较正面的消息是呢，过去几个小时啊，其实凤凰它的大小跟结构呢，都已经持续在缩小了。预估越靠近台湾之后呢，会被我们这个群山的威力哦，进一步削弱它的结构跟它的威力。但是还是不能大意哦，尤其是暴风圈覆盖的台湾南部的陆地都要特别注意。我们再来看到今天不少朋友其实上班出门的时候都会觉得，天气还不错嘛，挺 OK 的，甚至有太阳露脸的情况。但这一次的降雨区呢，主要是集中在东岸哦，特别是宜兰有非常严重的积淹水灾情，像是宜兰的东山乡就下了近800毫米的雨量哦。苏澳地区过去24小时累积的雨量也是很恐怖的，在南方澳的山区就发生了土石流，大量的泥水冲到了路面上，严重积水的状况。连国军呢都要来出动2栖的突击车跟橡皮艇来协助当地的救灾，所以宜兰这边东山跟苏澳呢是现在当前哦最需要救灾量能的2个区域。另外，我们把这个画面再往南看哦，就是这个花莲的马太安溪、堰塞湖呢也要持续的警戒。除了这一次有居民的预防性撤离啊，相关单位现在也随时都在监测这个堰塞湖的蓄水量跟溢流的状况，就要是避免923的这个悲剧哦再次发生。那么再来看到是凤凰的中心，随着它的逐渐靠近，产生的气旋呢，当然也会有一些强风跟长浪的状况要特别的留意。那当前哦，这个首当其冲的西岸呢，我们可以看到都有这个9级以上的风，在澎湖啊，甚至出现了11至12级的强风，要特别留意。那么在西岸的北部，还有这个东岸的南部呢，因为距离台风啊较远，受到的影响较小，所以东部的风势还算 OK 哦。反而是看到上一张图卡呢，现在东岸更要小心的是这个降雨量的威胁是比较危险的。那么在波浪的方面呢，暴风圈所在的范围呢，大概都有一个7级浪的状况。那在西北方跟东南方呢，也都有6级的水准。那提醒大家哦，这段时间切勿前往海边观浪或者从事任何的水上活动。我知道有一些冲浪爱好者，他们特别喜欢在这种天气啊，挑一些内湾的场地哦，在有风浪的时候下水冲浪特别过瘾。但是千万别这么做，因为这几天呢，这个浪况还是有很大的风险哦，不要成为浪费搜救资源的失格浪客了。好，最后再来关心这个雨区的预报。那么今日白天呢，主要降雨区还是集中在东部，我们看到这一条呢，都还是比较这个黄色，甚至是有橘色的状况在花莲跟台东这边。那昨天晚上下得很惨的宜兰呢，今天上午是稍微有一些缓和了，但是到晚上哦，这个云系会整个扩大到北部的人口密集区，我们看到像是北基桃这个大生活圈，今天晚上都比较会有密集的雨势。另外啊，像是高雄跟屏东很多的养殖业者所在的地方呢，也都会有一些雨势的上来，所以大家出行要注意安全，雨具不离身。那么今天白天还是要关注花东地区是最严重跟最需要小心的地方哦，特别是这个堰塞湖的水位监控啦。这样全台湿哒哒的情况，一直要到明天的白天呢，中南部可以看到就会比较缓和了。那么离外岛地区也都会跟着放晴。那明天的白天就剩下东部跟北部还会有一些微降雨的状况，然后一直要到明天的晚上，甚至是后天呢，我们台湾的大多数地区呢才会开始慢慢脱离台风的状况。那么这是以上的气象资讯呢，提供给您参考了。好，再来看到台风这一次往台湾逐渐靠近哦，在高雄的警戒范围内呢，今天是停班停课的状况。不过来往鼓山跟旗津的交通船哦，目前呢还都没有停航哦。我们来看现场的。
凤凰台风即将来袭，那我们现在呢就在高雄的鼓山渡船头。那么现在呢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来往旗津跟鼓山的渡轮都还是照常行驶，因为就在今天高雄早上呢，风雨呢是还没有达到停船的标准，因此呢目前呢这个交通船呢都还是正常行驶。那么在船上呢基本上都是这个旗津的在地居民，每天往返。那么因为今天高雄是停班停课，所以在早上呢也没有看到上下班的人潮。我们来听一段稍早访问。班市府有宣布停班停课，但是我们的渡轮还是会依照停航的一个标准，就是我们阵风有达到7级风以上，那由船长来判定说我们船上这个跳板释放了之后，人跟车上下船有没有一个安全疑虑。如果它的波动不大的话，其实我们还可以去承载。那以目前如果台风天的话，我们最大的输运船舶大概在2艘左右，会相较于尖峰时段最大的投入量4艘。那减少一半。好，那么镇长表示呢，因为今天这个风雨的状况没有达到停航的标准，所以现在呢交通船都是正常行驶的。不过呢，因为今天停班停课，所以呢还是提醒民众哦，虽然交通船正常行驶，但还是要保护自己的安全，减少外出。那么台东的状况又是如何呢？台东风雨也是一阵一阵的，但每次呢大雨必淹的火车站附近的路段，今天状况又是如何？带你一块来掌握。来关心台东的风雨前线状况。那么从昨天开始一直到今天为止呢，都还是有降下一些间歇的大雨，所以也导致了我们现在目前所在的位置就在台东火车站附近。旁边是居民的家里了，前面这边呢直接淹起来了，而且你可以看到基本上就已经来到了我的小腿肚或者脚踝这样的高度。这边相对低洼，那么往旁边的路面呢相对高一点点，但是这个积淹水的状况呢，现在目前还没有办法缓解，所以这个水一直蔓延到道路这边，已经占据了大约是有1个县道，所以现在呢刚好有来车要经过，往后面走呢就是往大南的方向，往后面走则是往台东火车站的方向。今天台东没有台风假，所以呢预计都会有蛮多人车会经过这一条蛮重要的道路的，大家一定要留意自身安全，因为要是大雨持续的再下的话，这路面积淹水的状况恐怕还会持续。另外，在台20线南横公路台东海瑞乡路段呢，因为边坡坍方进行了预警性的封闭。目前在149K 到171K 的区间仍然是进行封闭，而部分路段在今天上午已经解除封闭，恢复通行了。另外，凤凰台风的共伴效应为台湾带来了强降雨，这也导致了新北市瑞芳一带呢出现了淹水的灾情。当地居民一早清理家园，将淹进家里的泥沙给清扫出去。而对此呢，他们也表示希望政府可以重视治水的问题。相关的状况，连线记者蔡子源来告诉我们。子源，请说。好的，主播各位观众，带来更新凤凰台风的最新情形。记者呢，目前位在新北的瑞芳老街。那可以看到呢，目前的天气呢是相对的稳定不少。那可以看到呢，街上也不少人车在来往。但是呢，也可以看到街上呢有不少民众呢拿着清扫用具在清理家园。那可以看到呢，地面上呢有不少泥土的痕迹。这主要呢也是因为在11号呢，瑞芳老街这边因为持续大雨的关系呢，出现淹水情形。那带你来听当地民众稍早的访问。后火车站出来，整个都是淹水的，而且是越积越高，整个扩到那边的停车场，整个都淹了，非常快速的淹水。所以这个淹水都是夹在那种泥土那些的。对，都是黄泥土这样子冒出来，从排水沟里面一直在冒出来，然后一直涌。就是水一直涌过来，因为我们这边地势比较低，所以都是往这边流。从当地居民的口中可以得知呢，这个水呢，主要是从这些排水孔呢所溢出来。那即便呢淹水时间呢没有到非常长，大概2-3个小时后退去，但因为呢这些淹出来的水呢是夹带了大量的泥土，那也因此呢对他们的家园带来一定的影响。另外呢，居民也提到呢，他们希望呢政府呢可以再更重视这里的治水问题，不要让他们一到台风天呢就要面临淹水的噩梦。以上是为你掌握最新消息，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